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的历史百家。晚唐时期，有一位朝廷宰相名叫张逊，字宇川，是唐代瀛州河间（今河北河间）人，在《新唐书》《旧唐书》中都有张逊传，可谓朝廷重臣。他颇有学问，但家境寒微，隐居金凤山。枢密使杨复恭遇到了他，将他从隐士推荐为太常博士，又升任度支员外郎。不久皇朝造反，天下大乱，他觉得太常博士和度支员外郎只是从七品从六，故而道士叫他张三十四郎，但后一句价钱袋耳破贼，他理解不了，遗憾地对道士说，我现在只是一个百姓而已，如何能剿灭反贼。道士勉励他赶快到四川去为国立功。当时张逊的母亲生病了，张逊是个孝子，不能抛下母亲不管，道士看出他的心意，送给他两粒丹药，说吃了它可保十年不生病。张逊高兴极了，辞别道士赶回家中，将丹药给母亲服下，母亲的病果然立刻好了。张逊悟道道士乃是修炼有素的高人，便立刻动身到四川去。当时皇朝攻破长安，皇帝唐僖宗也要往四川去，卫兵没有食物，汉阴县令李康送来几百坨干粮，士兵都有粮食吃了。皇帝感到惊奇，说您怎么竟然想到这了呢？他回答说，我哪里知道办这事，是张逊教我的。皇帝于是急忙找张逊到驻地去，两次升官后任谏议大夫，又任命他为都统判官。当时王敬武在平卢，军队最强大，皇帝多次征召他都不肯派兵。张逊去劝说他，但他已经对皇朝称臣，不迎接皇帝使臣。张逊责备他，你为皇上镇守一方，现使者带着诏令来了，你不但不按礼节接诏，还敢不恭敬，不知道君臣大义，怎么能掌管官吏百姓呢？王敬武吃惊并惭愧地道歉。张逊宣读诏令后，将领们拿着武器都不说话。他把将领们召集到一起，对他们号召说，忠义的人英明便利，嗨，皇朝是一个贩卖私盐的人，舍弃皇帝去臣属他，有什么好处呢？现各地保卫皇帝的军队源源不断，你们占据益州观望城败，反贼平定后，你们怎么办呢？如能这时一起平定反贼，迎回皇帝，得功名富贵易如反掌，我可怜你们放弃安宁而陷于危难。众将领纷纷说，你说的对。王敬武就率军跟着张逊西进保卫大唐。张逊为平定皇朝反贼立下功劳，做出了应有的贡献，果真应验了道士所说的价钱袋耳破贼这句话。张逊也受到重用，最终成了宰相，朝廷重臣。张逊后来寻找当年点化帮助他的道士，却没有找到。看来这道士真是高人，帮完张逊就离开了，不贪求人间名利。张逊的故事告诉我们，历史进程是有上天安排的，每个人在其中都有自己的使命。张逊最初认为自己人微言轻起不了什么作用，结果却起了大作用。张逊按道士所说的做，不仅完成了使命，也给自己带来了富贵。有古观今，一千多年前皇朝造反的最终失败是定好的天数，当今中共走向灭亡也同样是注定的天意。在这个过程中，曾加入过中共党团对组织的人必须退出，这是上天对他们的要求。现在之所以很多修炼者劝大家退党，就是因为他们和故事里的道士一样，知道天象变化，还知道了上天对人的衡量标准，如果就是不退出，未来必定和中共一同遭灾。如果能声明退出中共党团对组织，则会像故事里的张逊得到富贵一般，迎来光明而美好的未来。